凯德茂名公馆建筑面积259的户型，这大阳台看出去的城市景观太美了。3房3个卫生间，开发商装修全屋地暖、中央空调、新风系统。这边是书房，书房的这个 view 很赞。客卫，第2间卧室，往这边是主卧套房，右手边是衣帽间，还有主卧的景观。主卧卫生间超棒。厨房空间很大，入户玄关这里还有一个储物间。我是光阴，入住第一步，点赞带您实地看。